吃东西呢，当然就是要吃季节。这个季节到底有什么东西呢？噔噔，便宜又好吃的胡瓜，它这一颗才25块，我们可以做到2吃。今天的第一次来做什么呢？就拿来炒乌龙面。来，半条的量其实已经足够了。那这一道我们来做一个就是胡瓜炒乌龙面。那其实很简单，把它的甜味把它逼出来就好，直接把它切丝。你刀工不好的话，其实可以像我这样拿刀子，就像美工刀一样，就直接把它用画的，用画的，那其实胡瓜在炒的过程你要有口感，那我比较建议说，其实还是需要有一点点的厚度，吃起来口感上也会比较好。来，再来香菇，我们就把它切丝，香菇还是一样用干香菇把它泡软。其实这个炒乌龙面来讲，你就把它当做炒面。那主要食材还是在我们的那个瓢瓜我们的胡瓜里面。那再增加香气的，你都可以自己去堆叠。包括我这边放的香菇，然后一些的虾米。虾米我今天是用干的，因为我们的瓢瓜部分呢，我们会把它放进去里面，跟锅子里面稍把它煨一下，煨软。来，锅子里面呢倒1大匙的油量进去，技巧上呢很简单，把锅子烧热之后呢，来一个蛋的部分先下锅。简单的食材，其实在烹调上呢技巧性就很大那用蛋的蛋香味去把它煸出来，等一下再把食材一一放进来。好，这个时候再把香菇、虾米也放进来。整体的香气呢，你可以自己去掌控它。那譬如我的蛋的部分，我要把它煎到金黄色，或者是酥香，其实这个都可以。只要蛋的香味有出来之后呢，连同带动的香菇，包括虾米的部分，这个就是前面我们要堆叠汤头。来，胡瓜把它放进来，半条的量其实非常的足够了包括全家人都可以吃。我今天面准备的话是准备了1份的一个面。那其实我大部分都是在这个胡瓜的纤维质上，包括它的甜度。好，稍微拌一下之后呢，水就把它加进来，水的量大约差不多1米杯左右。好了之后呢，就直接把锅盖盖起来，让它焖软了之后呢，其实等一下把它打开，面拌进去，稍微调一下就搞定。来。已经滚沸了瓢瓜的部分，你看颜色就非常漂亮好，这时候就把面放进来，一样再补一点点的一个米酒为什么要加米酒呢？既然是炒面，因为我们里面有放了一些虾米所以毕竟米酒进去还是会带点去腥，然后来补一点点的水分进去。盐巴，炒面一定要有一个台湾味，胡椒粉，把它撒一撒，好，把它撒一撒。来，这时候呢，你就可以把你的面条呢把它拌开。那拌开的同时呢，顺便做一个动作，就是吸收这些胡瓜本身的一个甜味。这时候起锅前。少量的一个酱油进来，这个酱油点进来是要多一个甘甜味，它不是所谓的我们要吃它的咸味，不一样。点香，淋一点点的香油进去，上菜喽！蛋的香气，把它煸到金黄色，就是不一样来，有席的胡瓜。脆口滑嫩，带什么？带非常非常甜的这个胡瓜的一个香气，非常好吃。这种季节真的是又香又浓郁，感觉上又非常的清爽。最重要是这个季节非常的消暑，赶快做吧！